好不好？都是天真无邪的好孩子，你以后少接近他们。你好，回去了。哎，一粒米都没有，早餐怎么办呢？我出去想办法。哎，大牛哥。啊？这个孤儿院只有你们两个人吗？可不是嘛，我在这烧饭烧了十几年了。那那位董先生他。哦，他也是个孤儿，当年王院长活着的时候就把这间孤儿院交给他管理了。哦、他人倒是不错，就是脾气有点古怪。哎，这也不能怪他，最近他的心情很不好。哦，为了什么？哎，这间孤儿院全靠社会人士的捐助。最近经济接济不上，欠了人家一大笔债，逼不得已昨天已经把这间孤儿院给拍卖了。唉，不出三天许财阀就来收回这座房子，孤儿院就会解散。那就难怪董先生着急了。大牛叔，我肚子饿了，快点做早餐给我吃吧。大牛叔，街上有包子卖，你买几个给我们吃吗？好不好嘛？好了好了，你们先出去玩，
早餐就好了。一粒米都没有，还做什么早餐？我又不是神仙。我肚子好饿，街上有包子卖。没有钱买什么？忍着点儿，走开，走开。洗手，嗯，洗手，走。哎呀，我的包子都不见了，我们一家人都靠它过活的，那个没良心的偷了我这个穷人呢。哎呀，我这怎么办呢？你看，这怎么办？哎呀，让他去找呢。怎么又回来了？这是菩萨保佑。哎，是啊，菩萨保佑。差点犯了大错，损人利己的事怎么可以做呢？